样能让隔离纸和铅网分离开来。看着这一层层被严重腐蚀的样子，估计20元回收的价格是给高了。不到半小时的时间，1块50斤重的电瓶就被全部分解。最先修复的是铅网，用锉刀将焊接点仔细打磨，然后用勺子舀起融化的白烯，点在铅网上面，瞬间凝固的白烯能很好的吸附在上面。不一会的功夫，就将铅网全部焊接完毕，随后将焊接点多余的部分裁剪掉，裁剪下来的也并不会浪费。经过老布的耐心修复，原本严重腐蚀的铅网现在已经恢复如新。随后又从屋里拿出一袋纸片，这种白色的纸片并不是普通材质，它的主要作用是将正极板和负极板之间隔离开来，防止电瓶接触不良或者短路。一个铅网需要用到2片隔离纸，这个操作会